解，在美国这个地方本来是宣告是基督教立国的国家，主啊，但是有许多的方面已经偏离了左右，主啊，你再一次调整恢复我们，主啊，恢复美国在你面前。我们也为大选祷告，主啊，新选上来的总统是何其新颖的君王，感谢你要听我们的祷告，你必成就我们所求，超过我们所想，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我奉耶稣的名来祝福洛杉矶这个地方，大声祝哈利路亚！愿所有的那些暴力统治的城市消除，所有的色情行业离开这个城市，所有的混合成心意的都离开这个地方。奉主啊，真理的光明显出来，谎言要消灭。奉主啊，第一党真道的要消除。奉主啊，异端邪道要消除。我们的社会要兴旺起来。奉耶稣的名。Yeah.